我家屋后怎么会坐着一个乞丐呢？这大冷天的，太可怜了。小伙子，小伙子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 小伙子，我看你这个样子，应该好几天没吃东西了吧？我家也没有啥好吃的，给你拿了个糖饺，然后还有一个奶，你快吃吧。慢点吃，慢点吃，这还有奶呢。喝奶吃。怎么搞得这么可怜呢？ 小伙子，我这儿也没有太多钱，这500块你就先拿着吧。谢谢。 你找谁？我找你啊。找我？你记不记得我了？不记得。这么跟你说吧，有那么一年，在你家这个屋后，有一个小男孩。 穿的破破烂烂的，跟个乞丐似的。当时你出来之后，你给了他一个馒头、一个奶，还有500块钱。好像是有这么回事儿。不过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因为我……难道你就是那个乞丐？对呀。你现在怎么变化这么大？ 是不是比以前要好很多？是，我记得你那个时候穿着破大衣，样子特别可怜。
对呢，现在想想都记忆犹新啊。不过我得好好谢谢你，今天我来找你呢，就是为了报恩的。如果当初没有你对我的关心，对我说的那些很励志的话，我不可能有今天的成就的。我当时就是给了你个馒头，然后随便说了几句话，不用挂在心上。瞧你这说的，那哪是几句话呀？当初你说的那些话，我现在回想都特别的热情澎湃。我呢，现在是一家企业的总裁，我的身价已经是上万亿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所以啊，我一定得好好谢谢你啊。哦，对了，这里有一张银行卡，密码是666，里面有300万，是给你的。啊，我不能要。不，你一定得收下。如果当初没有你，就不会有我今天。这些都是你凭努力换来的，跟我没有关系。你听我说，你拿了这300万，你可以自己去创业，也可以在县城买一套房子。你的下半辈子，我保你荣华富贵。你这么说，我很感谢你，但是这个钱我真的不能要。要不你这样吧，有一个部门啊，正好缺一个经理，这个职位你去干吧，年薪呢，我给你100万。你可别开玩笑了，我就是小学文化，没有什么学历，哪能当了经理啊？可别到时候什么都做不好，你还不好意思说。没事儿，你去了那边你玩就行了。你听我说，你现在混好了，有钱了，我呢真的是打心眼里高兴。但是我呢就是一个农村姑娘，没见过什么大世面。如果你要是真的想感谢我的话，你就心里记着我就行了。那怎么能行呀？好了好了，进屋喝点水吧。哦，水我就不喝了吧。要不这样吧，择日不如撞日，我今天带你去县城好好吃一顿。那不太巧，我现在有事儿啊。哦，还有事儿，那我就改天我让司机啊亲自来接你，行不行？行。行，那就这样。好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好。对了，我还不知道你的名字呢。叫我大美就行了。大美。嗯。